哦，查到了，这下跑不了了吧？最近呢，外海的浪比较大，我们的出海计划可能要推迟了。但我们并没有放弃推进小船的制作进度。昨天我们下海失败，我发现了小船有很多问题所以今天一早呢，对它进行了改造。现在这个小船相比起过去它变得更加轻便了，同时浮力和稳定性也增加了。目前这个小船想要远航还是不行的，需要加一个船帆，还有安全装置以及防晒装置。等这些都完善好了，我们就驾驶着它出海远航。去其他的岛探索。行了，大头，时间不早了，咱们去找吃的吧。还是和上次一样你负责陆地，我负责大海。行，走。此时此刻，岛上是大退潮，每到这个时候，我都会赶海去找一些食物。不知道为啥，今天有很多鱼儿搁浅了。我看到了一只大一点的，一下给它按住了。哇，抓住了！看到，哎，是一条红色的鲤鱼啊！哇，又看到这种一动不动的鱼了长得跟鳄鱼一样。这个不能直接抓，要用鱼叉。哦，查到了，这下跑不了了吧？哎呀，终于查到这种鱼了以前碰到过很多次，一直都没机会查，今天终于让我逮到它了。这个石头洞里有一个螃蟹，这种个头很大的七星蟹这边好多你们看这个个头大不大？这估计得1斤多了咱给它收了。我这上来就收获那么多不知道大头那边怎么样了？咱们先来看看这个野猪陷阱吧，都好多天没过来了。果然是啥东西都没掉下来呀！走，去看看另外2个。这个坑也是一点东西都……哎呦，有点意外是吧，兄弟们？其实我是故意的，我就是想测试一下这个野猪掉下来还能不能穿上去。看样子一穿就上来了呀。这个有东西掉下去但是啥也没有来岛上这么多天，龙虾、螃蟹、鱼没少抓，连羊都吃上了，就是没吃上野猪。看来我得提醒一下秦哥，想个好办法，在下岛之前搞上一只，完成这个心愿。老样子，今天咱们还是去红树林探索一下。这里有条大的，哇，查到了，这得1、2斤查到以后就立马变白色了哇，真有1、2斤了。这个洞里也有一条鱼，哇，根本就不好查呀！看到没它的头钻洞了，露着一个尾巴，这样拽肯定是不好拽的，要扣它的头，一下把它拽出来。拽到了，哎呀！小样的，又跑到这个洞来了这下你哪里跑？这下抓住了，哇，一个青衣，看到没？一个大青衣，哇，一条白色的海鳗，跑哪里去了？这有一条白色的海鳗突然就消失不见了，这家伙很少见的，神出鬼没，一下就没了。这个上面好多马蹄螺但是这个呢，在这里是保护的不能吃，我给它放回去。这个石头底下又有一个七星蟹，你们看到了吗？喂，出来！只要抓着它那个小爪子它就没办法反抗了。这个洞里又有一条鱼给它抠出来。哎，摸到了，出来了。哇，小青衣这个洞里有个小石斑，要双手抓住给它掏出来。抓住了，也不算很小哎，太可惜了，跑掉了。现在涨潮了它只要离开这个洞口游出去，你就根本抓不到了。猫眼螺、玉螺还有蜘蛛螺也是要收的。今天整体收获非常棒有好几条鱼，哇，还有一个这么大的鲷，然后还有几个螃蟹，还有一些海螺。先把这些鱼处理了。一直席地烧烤太不卫生了，所以我又搭了一个简易的炉灶。这个以后是煮东西的这个以后是烤东西的。今天这么多海鲜，要全部都烤的话，有点浪费了咱们想办法看看能不能换口味。这边的沙滩上有很多这种大贝壳，咱们把它组装起来就可以做成一个简易的蒸锅。就这个缝隙有点大咱们上岛的时候不是带了一罐辣椒吗？给它抹到这个鱼身上增加一些味道，这香味一下就上来了，好想吃在我赶海做饭的同时，大头正在红树林里面捡一种海螺，这种长得像钉螺的海螺遍地都是。在这里，它们没有天敌，所以才会繁衍的如此之多。哇，这树底下好多呀！你们看，密密麻麻的，全部都爬满了。这要吃的话，哪里吃得完？我们只挑一些大的带回去。行了，知足了，满满的一筐，估计得有10多斤呢。走，回家。秦哥，我回来了。大头
你怎么搞了这么多这种螺啊？是啊，看到就想捡。没抓到螃蟹？没有。你看我搞了多少海鲜？早知道你搞这么多，我就不捡螺了。没事，放着当夜宵。大头，你尝一下这个清蒸的鱼怎么样？好嘞。好吃啊，军哥。感觉这样更鲜嫩多汁一些。有点辣啊，但是有味道，就是好吃。此时此刻，我真的太开心了，我仿佛过上了自己动手丰衣足食、与世无争的生活。哇，就这个鱼有点辣，大头，能开个椰子吗？行。来，秦哥。哇，这长得又像鸭子又像鳄鱼的这个鱼啊，吃起来味道和别的鱼啊完全不一样，就像吃鸡肉一样。大头，你尝一下这个鱼。那你尝一下这个螃蟹。真好吃啊！对了，秦哥，我今天去看那野猪陷阱了，啥东西都没有，你可别忘了这事儿啊！下刀之前给我搞头野猪吃。放心，这事你忘了我也忘不了。好大的龙虾呀，大概5、6斤了，哇！大家早上好，又被猴子吵醒了。这边的猴子不知道咋回事，好像对我们有敌意一样，一直冲我们叫。不过也正好，我们该起床找点早餐吃了。我看现在忒大潮，走，大头，我们去赶海。好。这条大鳗鱼被我砸晕了啊！哇，你看这个头不小啊！来岛上这么久啊，第一次赶海抓到鳗鱼。收了。秦哥，那条好大的魔鬼鱼啊！哇，是啊，咱给它抓了。现在有鳗鱼了，就别抓魔鬼鱼了吧，万一被它刺到就麻烦了。行吧。哇塞，你们看这是啥？这里居然躲着一只海龟啊！估计是退潮太快了，它没有找到回去的路啊，就在这里了。但是这里一会儿就退干了，到时候它就麻烦了。我们给它拿出来，放到深一点的地方去。哇，海龟在全球都是受保护的，千万不要伤害它。走你！每次退潮啊，我都会捡到这种蜘蛛螺，它很有意思啊，长着2个小眼睛，还有1个触角，会自己翻身，而且还会自己走路。好大的6角螺啊，给它收了。这里又有一个海带子。今天早上啊，我们就吃这个鳗鱼了。这些螺先不烤，留着，一会儿还有其他的作用。大头啊，我看今天的浪已经开始变小了，咱们小船的制作进度得加快啊。一会儿吃完早餐，你去搞小船。那你呢？这不是快下岛了吗？我想在下岛之前搞顿好的。这可以。快来一起吃。东南亚有很多渔民啊，经常用这种贝壳绑上鱼钩，放到海里去钓鱼。今天咱们也尝试一下。今天赶海的螺啊，就派上用场了。秦哥，还有鱼钩鱼线吗？多备点再下海。在包里。好。我开始抱着钓鱼装置在海底寻找合适的位置，在这里钓鱼根本不用担心会没有鱼儿咬钩，只要随便放一个位置，一会儿就有鱼儿嗅到味道过来吃了。有些鱼儿它平时是躲在洞里的，看到食物才会出来，所以我这次的目标并不是那些小鱼，而是平时躲在洞里的那些大货。今天的海水格外寒冷，此时此刻我已经冻得瑟瑟发抖，可这时我的海底行动才刚刚开始。钓鱼装置已经全部都布置好了，我们潜水等一会儿吧。等待钓鱼装置上货并不用太长的时间，所以我决定在周围探索一下，看看能发现什么。正当我观察一个洞口的时候，居然发现了大货，我赶紧钻进了洞里，抓住了它。这是一只巨型龙虾，我双手用力把它拽了出来，可它的力气实在太大了，一下就把2个护须挣脱断了，逃跑了。我开始游了过去，慢慢靠近了它，一把抓住了。正当我为此开心的时候，它突然发力，一下挣脱开了。到嘴的食物怎么能放弃呢？今天务必要追到，抓住它。这家伙整整在海底溜了我10多分钟，终于在他体力消耗殆尽的时候，我再次抓住了他。此时此刻，不能再让他跑了。好大的龙虾呀，大概5、6斤了，哇！
在我抓到了一只大龙虾后，我又幸运的看到了一只小号龙虾，相比起刚刚那只，它的力气就小多了，没一会儿就被我轻松收获。一只龙虾，哦，这个小一点啊。在我抓到2只龙虾后，我的贝壳钓鱼装置也传来了好消息，其中一个中了一条大青衣，而另外的钓鱼装置也同样有收获，一条黑白花的石斑咬过后钻进了洞里，这条个头也不小，差不多1斤左右。当然，也不是所有的装置都有收获，其中一个鱼钩和诱饵都不见了，好像是中了一个大货后又被挣脱了。在我检查最后一个钓鱼装置时，又中了一条绿色的青衣。这时我已经在海里泡了将近2个小时，身体非常难受，已经迫不及待想要上岸。你们看这个青衣真的是好漂亮啊，长得和鹦鹉很像。哇，这个水真的是冷死了，收获也不错了，我们该上岸了。今天真的是可以吃顿好的了啊！3条鱼，2只龙虾，哇！以前抓到这种龙虾都觉得很大了，但是呢，你和这个一比呢，简直就跟个孩子一样啊！在印尼啊，这种龙虾被称之为珍珠龙虾，是不受保护的，所以我们是可以吃的。我们去看看大头那边怎么样。在我下水的时候，大头也没有闲着。为了早日能出海远航，他正在为升级我们的小船所忙碌。在我们的小船上面制作了一个防晒棚，还加装了一个可以调整方向的船帆，这样就能扬帆起航了。忙活了半天，终于把这船帆和这遮阳棚给做好了。现在这船的动力啊跟防晒已经完善好了，就是这船的浮力，我有点担心啊，我怕划出去会沉。大头啊，秦哥回来啦，弄得不错呀，就感觉这个浮力不太够啊，后面多搞几个浮球弄上去不就行了？哎，也行。走啊，去看看我收获了什么。什么？头一回接这么大龙虾，你不知道搞它我有多累。辛苦了，秦哥。快去把它们都处理了，咱搞晚饭了。行。开饭了，开饭了！哇，秦哥，这龙虾太饱满了吧？肯定啊，这么大龙虾，我们对比一下，看看味道有什么区别。说实话，我感觉味道是一样的。按照这个进度啊，如果明天风浪合适，我们的小船要升级成功的话，估计我们就要离开这个岛，去其他的岛探索了。秦哥，你是不是忘了件事儿了？啥事儿？你说好的野猪呢？一会儿吃完了，咱们去布置几个陷阱不就行了吗？行。你幸亏是在岛上啊，要是在饭店，我根本吃不起啊。大头，你也别光自己吃啊，给摄影师留点。这不有4个虾头吗？行，这条鱼给你。哎，摄影师别生气啊，我这个鱼给你吃，下回再分你一点。我们的野猪龙出发了啊，没有抓到野猪，但是抓到了这个。你们看，这里面爬了大大小小10多个椰子蟹啊，全部都是进来偷吃椰肉的。把我这吸引野猪的椰肉吃得这么干净啊，看来这个岛上的椰子蟹真的是泛滥了。这段时间吃了太多的椰子蟹了，我都吃吐了。所以说这些啊，咱还是别搭理它了，咱们把这个门打开啊，让它自己慢慢跑出去吧。秦哥，我去找点诱饵，把这陷阱重新布置一下。好，这次我们给它换上新鲜的椰肉，再重新测试一下灵敏度。可以啊，这个灵敏度没有受到影响，希望今晚不会再有椰子蟹过来打扰了。昨天我们的野猪不是跑了吗？这个家伙啊，在跑之前把我们的椰子也吃得差不多了，所以目前我们在岛上的淡水资源啊，非常的紧缺。我们岛的正前方啊，是有2座小岛的，离我们很近。我用无人机看了看，那上面有大量的椰子树啊，我们可以尝试去那个岛上面获取椰子。咱们说干就干。秦哥，陷阱已经重新布置好了，走吧，咱们一起去干活。我们离前面的2个小岛距离大概4公里左右，单纯的依靠手滑根本就过不去，所以我和大头计划把我们的小船升级一下，利用一些废弃的材料给小船制作一个可以调整方向的船帆，这样我们就可以借助风的力量航行到前面的小岛。经过2个小时的忙碌，我和大头成功把小船升级好了。有这个船帆的加持啊，航行在海上应该就会轻松很多了。秦哥，用我跟你去吗？这次航行的太远，你又不会游泳，我自己去就行了。你在岸上也别闲着啊，找点事做。行。
咱把这个升级好的弹射鱼叉带上，以备不时之需。来，大头，跟我把船抬出去，我要出发了。好，我这边开始出海远航了，大头在陆地上也开始了忙碌。秦哥下海了，我们在陆地上也不要闲着，看看能不能搞点吃的。我看到附近啊有很多野鸡出没，咱们制作几个装置，看看在岛上能不能吃上鸡肉。在这里啊，野鸡很常见，并不受保护，但屏幕前的小伙伴千万不要模仿啊！行了，已经布置好多了，剩下的交给时间，我们坐等吃鸡。这次出海，想象和现实真的差距太大了。虽然有了船帆加持，但外海的流水非常急，我的小船阻力又大，只有一个小小的船帆，根本起不到任何作用。眼看2个小岛就在前方，我也没有任何办法，只能暂时先把锚抛下，去想其他办法了。这流水真的是太急了，根本就划不动。既然出来了，就不要白出来。我们在周围潜潜水，看看能不能搞一些食物吧。我估计大头啊，在岸上啥也搞不到。我计划带着鱼叉下海插几条大鱼回家，要不然今天出海就白忙活了。刚刚划船消耗了我大量的体力，所以今天潜水总是感觉有气无力。所以在插鱼的时候，我失误了很多次。好在这里的鱼货足够多，我在礁石洞里看到了一些大货。经历了多次失败后，我终于插到了其中一条。由于我的鱼叉没有倒刺，让它挣脱开逃跑掉了，但这也只是它最后的挣扎。在不远处，我找到了它。在插到一条鱼后，我又幸运地看到了一条大八爪鱼。这家伙看到我后，立马变色伪装了起来。我迅速出手堵住了它的退路，但由于它的力气太大了，我徒手死活拽不出来。没办法，我只能用鱼叉瞄准它的头部，一击命中。等它慢慢没有了体力后，我也开始下水去抓它了。好大的八爪鱼啊！可算把它制服了。在收获了一条八爪鱼后，我又在海里转悠了好一会儿，并没有看到其他大货。这时，我的体力已经到了极限，该上岸回城了。今天潜水还不错啊，搞到了一条鱼，一个八爪鱼，一个海参，还有一个海胆。时间不早了，我们回城。秦哥，你怎么去潜水了？不是摘椰子吗？别提了，今天流水太急了，根本就划不动。哦，在岸上没偷懒吧？没有。大头啊，今天都在岸上干了啥呀？布置了好几个野鸡陷阱，说不定咱今晚有鸡肉吃嘞。这个八爪鱼真的是太香了啊！记得上次吃八爪鱼还是在野猪岛呢，这一晃都过去很久了。这鸡真的太有嚼劲了，越嚼越香。金哥，你也尝尝。确实不错啊，能在岛上吃上这么棒的食物也是知足了。就现在啊，这个岛上的椰子太紧缺了。目前这个季节呢，流水又急，跨岛就会变得非常困难。所以接下来的首要任务就是把跨岛的这个问题啊解决掉。金哥，你看看能不能想办法把咱的小船改造一下。确实啊，经过今天测试，这个船帆肯定是不行的，而且加了很多浮球啊，虽然稳定性增加了，但是呢，阻力也增加了呀，根本就划不动。确实，咱明天想办法改一下。对了，金哥，我突然想起来个事儿，你说昨天咱跑的那头野猪会不会回去通风报信了？这样咱以后在岛上怎么抓野猪啊？野猪笼不就白做了？不可能，那猪哪有那么聪明啊？它是经受不住诱惑的，说不定明天它就回到笼子了。但愿如此啊。这是，快来一起吃吧，给你留着鸡呢。早上起来咱们就烤2个野鸡吃吧。在岛上生活呢，幸运的话早上起来就会有东西吃，不幸运的话早上起来就会饿肚子。但显然今天啊我们是幸运的。应该熟了吧，秦哥？我都快饿死了。差不多了，来开吃。开始。没想到这个野鸡的肉还挺多的啊。这都太香了，秦哥。快这样吃吧，咱今天有很多事要做呢。
来，摄影师，这给你。今天吃完早餐后，我就决定在岛内多布置一些野猪陷阱，看看我们能不能完成过年期间在岛上吃猪肉的梦想。这次野猪陷阱和以往不同了，它的灵敏度更高了，很容易被触发。诱饵我还是选择的椰肉，因为这对野猪来说是个难以抗拒的美食。为了增加概率，我在岛内很多区域进行了布置，只要野猪过来吃椰肉，踩到这个坑，它便无路可逃。我就不信那个野猪啊，它饿了以后能经受住这个椰肉的诱惑，它只要过来吃，基本上是没跑的。为了防止中了野猪以后呢，它把这个树干拉断啊，我还加了一根绳子绑到了更粗的树干上，这样就万无一失了。剩下的就交给时间了。在我布置野猪陷阱的时候，大头也没有闲着，他又去岛的另一面摘椰子了。爬树对大头来说是一件非常困难的事情，但为了在岛上生存，他慢慢克服了恐惧，开始变得勇敢起来。岛上的椰子数量在急剧减少，只有个别很高的椰子树才有，个头也都相对较小。想要获取到它们，要付出很多的体力。摘椰子的同时，大头也顺便在陆地上捡了一些椰宝。此时，他突然有了意外发现，这个洞里面有个大家伙啊，咱们给他搞出来。哇塞，死活拽不出来呀！出来吧你！哇塞，还不小嘞！看到没，一个大蜥蜴！哇，这太阳突然变得这么大了，这要出海的话，估计一会儿就中暑了。秦哥，咱歇会儿喝口椰子再去吧。正好我们歇会儿玩会儿游戏再去吧。你在玩什么？海的小船，这2天我们对它进行了一个彻底的升级。之前沉重且阻力非常大的浮球换成了较粗的杆竹，这样稳定平衡的同时还不会增加阻力，划起船来要比之前轻松了很多。同时我们对船帆也进行了升级，现在的它能轻松带动整个小船实现快速的前行。这也是为了接下来我们要跨岛所准备的。但今天外海的浪比较大，所以我们不能贸然出发，先把眼前的事情做好再说。我计划在这个周围潜水找找食物啊，顺便看看咱的大鱼龙收获怎么样了。大头，你在岸上也别闲着啊，找点收获。行。我开始了潜水寻找食物的脚步。至于接下来能发现什么，我充满了期待。大鱼龙收获会怎么样，我也非常期待。在我潜水的时候，大头在船上也没有闲着，他准备钓钓鱼，试试运气。好像有鱼咬钩哎！喂，中了！哇，力气还不小嘞！好像是条鲨鱼啊，还真是啊！这玩意我上次吃了一个，恶心了一晚上，这肉太骚了，咱还是给它放了吧。走你吧，不要再来了啊！这片海域生活着很多小鲨鱼，虽然并不受保护，我们可以食用，但它的肉有一股很强烈的骚味儿。自从上次吃了以后，看到它就非常反胃。所以大头在钓到鲨鱼以后，也是非常苦恼的选择了放生。可目前除了鲨鱼，大头还没有钓到其他鱼类。而我在海底进展的也很不顺利，潜水找了很久，除了一个海螺，就再也没有发现其他食物了。而我们放置的大鱼龙也不知为何，竟然凭空消失了。我在海底找了很久，也没有发现，可能是晚上的时候流水级被冲走了，这让我非常失落。难道今天我们要饿肚子了吗？哇，鱼龙怎么找也找不到了。哦，好像是被洋流冲走了。好在大头这边在更换了位置以后，也终于钓到了鲨鱼以外的鱼货。只要放下去诱饵，就会有很多鱼儿过来疯抢。哎呀，这是条什么鱼？一条小青衣，看到没？在数个小时的垂钓中，大头一共收获了各种各样的5条鱼，也避免了尴尬的发生。哇，今天真的是邪门了啊！潜水什么活没搞到啊？鱼龙还丢了，真的是赔了夫人又折兵啊！秦哥，关键时候还得靠我呀！你看这个鱼，还有那个蜥蜴，是不是都我搞到的？要没有我的话，今晚是不是得饿肚子呀？哎，你这人靠你一次咋了？你过去一直不都是靠我吗？秦哥，我只是跟你说一下，现在的大头已经不是从前的大头了。回去把鱼处理了。哦。哎，最后还是把这个蜥蜴烤了。不过真香啊！多亏你啊，大头，要不然今天就饿肚子了。秦哥，咱一家人不说两句话啊。
哎，那个鱼龙有点可惜了，辛辛苦苦编了那么久，还放了那么多咸鱼干，说丢就丢了。但好像生活就是这样的啊，不是你每次付出都会获得回报，在那里失去的，就在这里得回来。现在是饿了吧？分你点啊！我真的服了你了，就不能大方一点吗？来，快来一起吃点吧。好嘞，开玩笑的摄影师，我西西多分你点。我好像听到野猪的叫声了啊，咱赶紧去看看野猪陷阱。其中一个被触发了，但是没有拖到野猪。哇，这家伙好贼呀！看到没？这就是野猪刨的坑啊，这没有野猪过来过。这里也有啊，而且还是一大片一大片的。这说明啊，这个岛上有很多野猪啊在这里生活。走，咱去看看其他陷阱，争取在过年期间啊吃上猪肉。早上啊，我下水搞了2只龙虾，就当做咱今天的早餐了。这里的气温早中晚还是有一些差距的，所以刚刚下水非常的冷。找到2只龙虾以后啊，我就冻得不行了，要不然还能多找一会儿。大头啊，已经在这个烟熏炉守了一夜了，来打开给大家看一下成果。好嘞，这是我们昨天烟熏的野猪肉和青衣鱼啊，已经过去30多个小时了，看起来挺不错的。为了搞他们了，昨晚一夜没睡好，你看我上的，哪里还像20多岁的小伙子啊？行了啊，快把盖子盖上。哦，这龙虾差不多熟了啊，咱们开吃了。来，大头。这个我跟摄影师啊一人一半。说实话啊，面对这个烤龙虾啊，我不是很喜欢的，因为最近一直吃烤的啊，搞得上火很难受。青哥，我有个好办法，吃完饭我给你解决一下。啥办法？一会儿你就知道了。岛上最不缺的就是老椰子，遍地都是。大头所想的办法就是把老椰子的椰肉取出来，熬制椰油，这样我们就可以在岛上炒菜吃了。毕竟天天烧烤也不是长久之计，但熬制椰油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，这个过程需要复杂的工序和大量的时间，其中包括分离椰肉、去除椰皮、粉碎榨汁和长时间的熬制。在大头熬制椰油的时候，我也没有闲着，这2天制作的野鸡陷阱效果还不错，我计划多制作一些。这次的野鸡笼变得更大了，野鸡过来吃诱饵的时候也会放松一些警惕，只要进来触碰到我们的触发装置，那么它就会有进无出。经过1上午的忙碌，我成功制作出来2个，并把它们布置在了丛林里。这时候只需要静静等待就可以了。这2个陷阱的诱饵我都是选择的椰肉，但是我想了想，又怕吸引力不够，咱们换点野猪肉试试啊。哇塞！行了，这样蜥蜴想过来偷吃啊，也吃不了了。这蜥蜴现在已经对我们没有威胁了。大头，给他们放了吧。大头啊，我想一会儿下海搞点海鲜，晚上炒着吃，改善一下伙食。你那椰油能熬好吧？能，没问题。除了把椰油熬好，你还要给船长打个电话，让他过2天接我们跨岛。啊，咱不是有船吗？别提了，前2天我去潜水的时候啊，在海边看了看，船早就没了，估计是涨潮的时候被海浪冲跑了。那太可惜了。不过联系船长，我这也没信号啊。谁说没信号就打不了电话？今天下海和以往不同，我没有带鱼叉，也没有带鱼钩，而是来到了一处生活着很多巨型海带子的区域，准备搞一些海带子带回家炒着吃。让我万万没想到的是，这里的海带子真的太多了，而且体型一个比一个大，它们有的生长得很隐蔽，有的则很容易被发现。哇塞，这里海带子好多啊，而且个头都很大，每一个都跟我的头差不多大啊。在这个岛上生活，我每天都会下海潜水，不只是因为想要获取食物，最重要的是每次下来，我都好像进入了一个全新的世界。探索的过程中，眼前出现的海洋生物每次都会有所不同，有一些是可以吃的，有一些则是不能吃的。我们要遵守这里的规则。除了收获了很多海带子之外，我还发现了一个大椰子螺。时隔好多天，我们又发现了一个大椰子螺啊，这个带回去给它炒着吃。藏匿在礁石旁正在慢慢爬行的琵琶虾，它好像和龙虾同属一个科，但可比龙虾笨多了。本以为今天的收获到此为止时，我的眼前却出现了一只正在露着头的大鳗鱼。我赶紧在摄影师那里鱼叉，这时候它早已经把头钻了进去，只露着一个尾巴。我也没管那么多，直接插了上去，结果为了防止它逃跑或者取的时候反过来咬我，我又拿着海带子冲着它的头撸了几下。哇，终于把它搞到了啊！这个大概5、6斤啊，千万不要被它咬到。哇塞，好大！
今天下海啊，又收获颇丰了，这么多海带子，还有一个大椰子螺，还有一条大鳗鱼，还有一个琵琶虾。这条鳗鱼很蠢啊，本来它把头缩进去啊，我就插不到了，结果又把尾巴伸出来了，所以啊，只能算它倒霉了。今天咱就看看啊，这么多海带子能取出多少肉。来吧，摄影师，咱赶紧收拾东西回去了。这一炒啊，有一股很浓的椰香味儿。大头，你那边熟了吗？可以了，咱们开饭吧。今天啊，咱们在岛上的生活迎来了一个质的飞跃啊！通过自己熬制椰油啊，在岛上吃上炒肉了。金哥啊，这是真香啊！尝一下这个烤鳗鱼啊，好久没吃了。这烤椰猪肉真好吃。目前啊，我们已经在岛上吃上炒的东西了。我想的就是下一步，咱研究一下怎么样吃上主食，要不然每天只吃肉啊，或者说一些野果子，根本就不行。是啊，金哥，有的时候吃了很多东西，但感觉还是饿的。后面重吃一个。还有就是啊，看看能不能在岛上搞几种调料出来。这鳗鱼虽然已经很好吃了，但是有调料的话，是不是更棒了？我觉得这个就没必要了啊！吃海鲜的话，就要吃它的原汁原味。行吧，别看着了，过来一起吃啊！哇，这琵琶虾的肉看着是真嫩啊！来，给你了。我终于在这座荒岛上找到了巨型皮皮虾洞，并把里面的皮皮虾搞了出来。今天早上我们在海里找食物准备做早餐时，居然在一片海域发现了很多大大小小的皮皮虾洞。它的表面有个出气口，你需要扒开周围的伪装才能看到洞口的大小。说来也是有意思，只要你破坏了洞口，皮皮虾会立马跑出来进行修复。这表现好像是生怕别人知道了它的藏身之处。这时候我们只需要把制作的带有诱饵的皮皮虾陷阱放进去，再压上石头静静等待就可以了。用不了多久，它就会被套住。这座荒岛上的皮皮虾体型是非常大的，随便拉出来一只就可能达到20厘米以上。一般一个洞里会有雄性、雌性2只皮皮虾，所以我们可以在一个洞口守株待兔2次。就这样，经过耐心的狩猎，我们收获了多只皮皮虾。这就是我和摄影师忙活了一大早的收获啊！有4个大皮皮虾，还有3个海带子。我感觉啊，这算得上巨型皮皮虾了吧？你们看一下它的长度，这一个估计得有30厘米了。咱今天的早饭算是有了。大头那小子怎么还没回来啊？一大早就说和女队友去找淡水，结果找了几个小时了。先不管他了，我们去做饭。这沙子有点潮了，应该快出水了。大头啊，这都干了几个小时了，啥时候能把淡水挖出来呀？快了，相信我。接着，哇，终于出水了，还不少嘞。大头和女队友的辛苦没有白费，这里的土地在挖到一定深度后，底下会源源不断的涌出清澈的淡水。岛上的地下水是非常天然的，没有任何污染。我们只需要制作一个过滤器进行过滤就可以饮用。这个过滤器由木炭和沙子制作而成，它能很好的过滤到一些杂质。就这样，我们在这座荒岛上终于解决了最棘手的问题。此时，我的炭也已经烧好了。当皮皮虾和海带子放上去后，也预示着我们在这座岛上新的一天即将开始。大头今天就是厉害呀，说找的淡水就找到了。秦哥，还是你厉害呀，搞得这么大的皮皮虾。主要是运气好啊。哇，这个皮皮虾一烤是真香啊。是啊，色泽也好看。秦哥，这皮皮虾都烤熟了吧？可以开吃了。来，夏夏尝一下这个最大的皮皮虾，这个比龙虾好吃多了。我就吃这个最小的。挑战荒岛好几年了啊，这还是第2次吃皮皮虾。咱们把它剥开。好甜啊。真的比龙虾好吃太多了。这种刚刚抓上来现烤的皮皮虾极其鲜甜，且口味极佳，算得上是我们在岛上吃过的最美味的食物之一。怎么样，笑笑，好吃吧？好吃，就是有点吃不饱。没事，一会儿下海我接着给你去找啊。好。来，摄影师，
吃完皮皮虾，我们要开始一天中最重要的行动了。现在增加了新成员，我们要确保每天的伙食有保障，所以大头又开始在岛的浅水区捡蜘蛛螺。一方面是想多搞点食物，另一方面则是想当着笑笑展示一下自己的技能。大头，你太棒了！嘿嘿，我接着去找。而我则来到了岛的侧面，准备在这里探索一下，看看能不能发现一些奇特的海鲜。每次下海我都有一个目的，就是想在我们的荒岛食谱上多写上几个名字，所以每次下来我都会在不同的地方进行探索，而且时间也会很久。刚下来没一会儿，我就看到了只大海鳗。这种海鳗好像有着非常严重的近视眼，你在它面前晃来晃去，它都看不见，所以我直接发射了鱼叉。结果由于鱼叉的力度太小，而海鳗又皮糙肉厚，所以最终还是让它逃跑了。此时的我还是非常气愤的，但也不得不接受这个现实。在海里寻找食物就是这样的，你没办法保证每次遇到机会都能把握得住。虽然没有插到鳗鱼，但我今天在海里倒是发现了很多螺，各种各样的海螺比比皆是。它们大多数都生活在海底的沙地上，这样是为了方便爬行。其中就包括非常少见的唐冠螺，距离上次发现它的踪迹已经过去了1年多。好大的一个唐冠螺，哇塞，好几斤重了。先给它收了。发现了一只后，我又在它的旁边发现了另一只。这种螺，我曾多次询问过本地人是否有保护，每次他们的回答都很干脆，并没有。所以咱们先暂时收下。过后我还发现了大蛙螺，虽然它看起来很奇特，其实它是这里最常见的海螺之一。除了蛙螺，最常见的还有随处可见的六角螺。之所以会叫六角螺，顾名思义，就是它有6个角。本以为发现这么多螺是今天的极限了，没想到过后我又在沙地上找到了正在休息的椰子螺。而且个头非常大，又发现了一个椰子螺，今天真的是太幸运了，还这么大。其实今天这个寻找过程还是很久的，大概持续了3个小时，才有了你们刚刚看到的这些货。这次水下行动的结尾，我还发现了只大龙虾，它在洞里的位置还是比较深的，本以为拿它没办法，没想到刚好被我够到了胡须。就这样，今天有了很多品种的海螺和一只大龙虾。我觉得今天啊，是我们荒岛生存以来收获的螺品种最多的一次啊。海带的就不算了啊，有蛙螺、有玉螺、唐冠螺、椰子螺，还有六角螺。这里啊，还有大头捡的蜘蛛螺。咱今天可以搞个海螺盛宴了。今天我们4个人啊，就先吃这些。这2个唐冠螺就先不吃了啊，本来是打算烤了的，但想了想还是算了，因为这个唐冠螺啊，要很多年才能长这么大，吃了有点可惜。我现在啊，去给它放生了。大头啊，你把这些海螺处理了啊。哦，哎，我来处理吧，你们今天都辛苦1天了。咱俩一起。好。笑笑觉得我们经常吃烤的非常容易上火，所以提倡换换口味。他把所有的海螺处理后又切好并进行了水煮，直接用海水熬煮就好，这样还能给我们的螺肉增加咸味。煮好后配着我们带来的调料蘸着吃，一定非常美味。而龙虾我们也从中间进行了1分为2处理，抹上了带来的调料，经过一番烘烤后，它散发出了诱人的味道。经过我们多人配合，这顿晚餐总算是完成了。终于把这顿海鲜大餐做好了。距离我们吃皮皮虾啊，整整已经过去8个小时了。钱哥，我们快开吃吧，我肚子已经饿得咕咕叫了。赶紧开吧，先尝个螺。我也尝一个。我来个龙虾。真的是太绝了。自从带了这个调料上岛啊，感觉吃啥都有味道了。以前吃这个椰子螺就像吃轮胎一样。我还是比较喜欢吃这个虾。哎，对了，笑笑，这几天的荒岛生活感觉怎么样？以前看视频感觉挺享受的，来了才知道原来这么辛苦，每天干很多活不说还很晒，感觉吓得回到家黑得我爸妈都不认识我了。真的是辛苦你了，笑笑，说的我好心疼啊。没事儿，总体来说我还是很开心的，体验了以前从未体验过的事情，吃上了以前从来没有吃过的海鲜，有了这些经历我已经很满足了。满足就好。你打算和我们在岛上待多久啊？我想明天就下岛，毕竟我是个女孩子，一直在岛上还是挺不方便的。这个理解。啊，我不理解呀，笑笑，你再多待几天嘛。行了，你别打岔了。来，摄影师，快来一起吃饭吧。哇，起烟了。大头，把鸡拿过来吧。来了，亲哥。赶紧放进去吧。野鸡在这里是不受保护的，烟熏是最适合我们存储食物的方式，所以今天一早上我就和大头收集石头和泥土，制作了一个大号的烟熏炉，计划存储一些食物来应对不时之需。忙活完这些，我们已经非常疲惫了，需要吃点早餐补充一下能量，所以我们开始检查昨天布置的螃蟹笼。
这2个笼子啥也没有啊！不单单是螃蟹笼，我们固定在海底的2个大鱼笼已经很多天没有动静了。不得已，我只能带着弹射鱼枪开始下水寻找食物。刚下来没一会儿，我就看到了一条巨型魔鬼鱼。出于对鱼枪太过于自信，我在很远的距离就发射了出去，结果就是你们看到的这样，插在这个大魔鬼鱼身上，就像挠痒痒一样，还差点把我的鱼叉头带跑了。此时我的肠子都悔青了，但没办法，机会错过了，我们只能另寻他路。在接下来的探索中，我插到了一条燕子鲳，还发现了龙虾群，可惜个头都不是很大。我用鱼枪瞄准了最大的一只，一击命中。剩下的2只实在太小了，抓上去还不够塞牙缝。想了想，还是算了吧。旁边的珊瑚洞里还有一只龙虾，这个就相对大一点，我就把它给收了。过后，我还捡到了2个这样的6角螺，早上吃的食物也可算是有了着落。真的是太后悔了啊！那个大蘑菇鱼，当时我要离它近一点啊，绝对搞到了。那未来1个星期啊，不愁吃喝。别后悔了，秦哥，该是咱的跑不掉，不是咱的得不到。把前2天剩下的螺也烤点吧，这样早上就丰盛了。要是那个鸡也能吃的话就好了。那个晚上才能熏好的。这龙虾熟了，开吃吧咱。好嘞，我开吃了，秦哥，开吃吧。哇，这龙虾看着好诱人啊！确实诱人呐。最近我们啊制作了太多的陷阱了，各种各样的野猪笼啊、螃蟹笼啊，还有大鱼笼，都不如我们直接去潜水啊来得更直接。所以我决定今天啊，用最简单粗暴的方式多去搞一些渔获，这样我们才能真正的抽出时间去搞其他的大动作。这些食物来之不易，我们必须要全部吃完。吃完它们，我和大头也要开始分头行动了。今天我们不计划再去浪费时间达到那些花里胡哨的手工，就是要用最简单的方式去获取食物。大头制作了一个简易鱼竿，准备用螺肉去钓鱼。目前是退潮时间，所以需要走过一段很长的浅水区。到了一个深度合适的地方，就可以开始垂钓了。这里的渔获资源是相当丰富的，只要把诱饵放下去，没一会儿就有鱼咬钩，从而中鱼。看到没有？哇，这条鱼好好看呐！那些藏在石头洞里的小石斑是最容易钓到的品种，它们看到诱饵几乎是直接吞掉。哦，好小啊，好小一个。还有这种拥有斑马条纹的鱼也是如此。哦，一条长得像斑马一样的鱼，这条鱼个头不小。就这样，大豆通过垂钓的方式，在不到3个小时的时间里收获颇丰。今天我算是大工程了，你们看看我收获了多少鱼，有金骨鳗，有青衣，还有这么大的石斑，剩下的我叫不上了名字啊，你们有知道的吗？你们看这个鱼啊，长得跟石斑似的，但仔细一看又不是啊，以前从来没见过。还有这条啊，它身上的花纹跟斑马似的，是不是叫斑马鱼啊？还有这个，它身上5颜6色的，好好看呐！哎呦，我的烟熏鸡！哇，都掉下去了！哇，全糊了！哇，虚惊一场，里面还是可以吃的，真的是吓死我了，还好回来得及时啊！此时的我在休息了几个小时后，准备前往岛的最南面开始夜潜。夜潜非常消耗体力和能量，所以必须要休息充足，才能把战斗力拉满。今天晚上啊，我计划从这里下水啊。过去一段时间还没来这里潜过，不知道收获会怎么样。没一会儿天就黑了，我也开始了水下行动。在这里，我发现了各种各样的贝类，还有这种长在沙子里的海带子。几乎每游一会儿，就会发现它们的踪迹。一些个头小的我没要，只捡了一些相对大一点的。除了各种各样的贝类，我还看到了龙虾，但个头实在太小了。野外潜水找食物就是这样，你会发现很多海洋生物在这个时候出来活跃，像这种会爬行的软体生物，还有这种大号的河豚，在白天我们很难看到。这里的海洋生物真的太多了，多到你很多都叫不上来名字。像这种身体寒毒、以珊瑚为食的鸡冠海星，算是一种臭名昭著的存在。行了，不废话了，我们开始插鱼吧。到了晚上，大多数鱼儿都在睡觉，所以插起来非常容易。
在2个小时的时间里，我查到了大概20条鱼，品种也是多种多样，五花八门，甚至还有八爪鱼。以及凶猛的大海鳗。在插刀后，它会疯狂地转圈，并用锋利的牙齿撕咬我的鱼叉。这个鳗鱼还在挣扎的时候，我又在它旁边发现了一只正在珊瑚上溜达的七星蟹。收获完它后，我已经累得筋疲力尽，但我还是非常满足的，因为今天我可以存出很多鱼货了。这顿饭算是我们的夜宵了啊，不是很丰盛，但是也不错了。有一个七星蟹啊，还有一些海带子，还有大生蚝。秦哥，这还有烟熏鸡，还有烟熏鱼嘞。那个是储存的，如果不饿的话就先放着。行吧。把这2个野鸡也吃了吧，要不然不够啊。怎么这鸡少了一只啊，大头？秦哥，那只太小了，都不够塞牙缝，我就替你吃了。你吃就吃呗，你看熏的都那么黑。秦哥，这不能怪我，忙着钓鱼了，根本顾不上。行吧，赶紧吃吧。这个七星蟹啊，好久没吃了，都忘了啥味道了。我替你尝尝啊。这壳这么硬呢。好好吃哦，它的肉很有颗粒感。我也知道好吃啊，给我来个爪子。你们看，它的肉真的是颗粒状的啊。感觉就像在吃鱼子一样。今天有了这么多鱼货啊，估计明天不用去找收喽。哎，金哥，明天有啥打算嘛？我计划倒是挺多的，就是不知道能不能落实啊。唯一想的就是，咱在这个岛待得太久了，该换岛了。金哥，我也是这么想的，那样才有新鲜感。不过能不能明天歇一天再干活啊？不行，咱们现在3个人，如果一懈怠，很快就坐吃山空的。好吧。哇，这个鸡真的是外焦里嫩啊！馋了吧，摄影师？快来一起吃吧！兄弟们，给你们看看今天我们在岛上的早餐啊，有2个海参，还有4条鱼啊，品种都不一样。这4条鱼呢，是我一大早上在鱼笼里面捞出来的；这2个海参是我在鱼笼周围捡的，还是头一回烤，不知道味道怎么样。我这都把鱼烤好了，也不知道秦哥干嘛去了。兄弟们，咱的野猪陷阱被猴子触发了啊！他在里面偷吃野果呢，看到没？吃的好香啊！看样子是饿极了啊！这也太不警觉了吧！我过来都没有发现。我说怎么这么多天逮不到野猪呢啊？原来是诱饵都被猴子吃干净了。哎呦哎呦！这家伙啊，吃饱了一溜烟就跑了。咱赶紧把这个陷阱重新布置好吧。希望这次啊不要被猴子打扰了。但是他真要来吃的话，我也没有办法，因为猴子和我啊都是在这个岛生存的，他们也在为填饱肚子而努力啊。所以每次我放下诱饵的时候啊，都会吸引来一群猴子。哇塞，大头，你这早餐都搞好了呀？是啊，要等着你都饿死了。来来来，开吃开吃。行嘞。目前我们正在佛罗雷斯海的荒岛上进行生存挑战。经过多天的努力，我们成功制作了2个大号鱼炉，并将其固定在了海里，通过投放诱饵来吸引鱼儿进入，从而轻而易举地收获食物。这个方法很有效，让我们连续几天都吃上了鲜美的烤鱼，暂时食物上没有那么紧张了。因此接下来我们有更多的时间去完成其他的事情。最近一直都是席地而坐来烧烤吃饭，非常的不卫生，因此我们想在岛上搭建一个厨房来解决这个问题。毕竟是进行生存挑战的，如果环境一直很糟糕，身体肯定吃不消，所以尽可能的改善衣食住行的物质条件，但是能创造环境享受时，也尽量的善待自己和兄弟们。我正在搭建着这个厨房的框架，大头子在一旁马不停蹄地编织着厨房的屋顶。你们看视频可能就几分钟，但实际上我和大头还有摄影师为了搭建这个厨房投入了整整1天半的时间。当然这个目前还只是半成品，只做好了框架、房顶、一个桌子和凳子，以及2个用刀子精心雕刻的盘子和碗。兄弟们，咱这个小厨房总算是完工了啊！以后吃饭就非常舒适了，而且干净卫生啊。守着海边，吹着海风，又非常凉快。接下来有时间啊，再在后面打造一套炉灶啊，那就非常完美了。秦哥，时间不早了，咱俩去找点吃的吧，干活干的肚子又饿了。行，还是老样子，分头行动。是。由于搭建厨房占用了太多时间，食物自然就短缺了。
在岛上生存就是这样，只要我们稍微松懈，就会面临各种各样的问题。想要在岛上生存的时间久，则必须讲究荤素搭配，营养均衡。可我们这段时间从陆地上只获取到了一些野果，除此别无所获。这让我们的身体已经感觉到吃不消了，被逼无奈，我们不得不想办法从椰子树上获取更多的营养成分。椰子树最顶端的心是非常美味的素食，富含纤维素、糖分和矿物质，对我们现在来说简直就是宝贝。上岛前，船长就告诉我，这是很美味的食材，必要的时候可以拿来吃，但是下岛后要因此给他付钱。总算是把这个椰子心砍出来了，真的是累死我了。这晚上不吃几个烤鱼啊，根本补不回来。来，我们削一块尝尝啊，整个这一大块都是可以吃的啊。水分很足啊，就跟吃甘蔗一样，但是甜度啊没有甘蔗高，它是属于微甜的。走了，带回家。这老椰子啊，可是个好东西啊！在目前非常缺水的情况下，它里面残留的椰子可以很好的解决我们的燃眉之急，而且它里面还有很多椰肉吃。来，把它们都劈开，看看里面有多少水。此时，我正带着鱼叉在海里潜水，整个寻找食物的过程很漫长，但收获也令我非常满意。你们慢慢看就知道了。今天下来，我瞄准了很多鱼，但这种近距离的鱼叉效果不是很理想，所以今天我决定更换潜水的位置，去试试运气。我往前游了很久，到了一个深浅交接处，这里一边是各种形态的珊瑚礁，一边是向下延伸的斜坡，形成了一个很大的落差。在这里，我终于看到了食物的踪影，一个长在沙子里的海带子。经过时间的洗礼，它整个身子已经牢牢地镶嵌在了海底，所以要想拔出来非常的困难。为了拔它，我中间换了2口气，整整耗时2分钟。紧接着我又看到了一个，这个就相对好拔了一些。由于在这片海域没有天敌，所以一般它们都会长得很大很大，甚至超过5公斤。没有被打扰的情况下，它们会把壳子打开，这可能是在向大海获取食物。等待猎物慢慢靠近后，它们会把盖子立马闭合。在这里探索了1个多小时，我收获了大大小小好几个海带子。虽然过程辛苦了一点，但至少可以保证今天上岸后我们不会没有食物吃了。在寻找海带子的时候，我突然有了意外发现，这是一只躲在洞里的八爪鱼。这个洞很小，它没有退路，所以今天我必须要拿下它。让我万万没想到的是，没一会儿它就从洞的另一头跑了出来，并喷出了大量的墨水，这严重影响到了我的视线。这家伙的墨水就像不要钱一样，只要我一抓它，它就喷一次；一抓它，它就喷一次，直接让我眼前一片漆黑。好在摄影师看到了他的位置，这次他终于被我拿下了。可还没等到我开心，下一秒他就牢牢地抓住了我的胳膊。每次抓八爪鱼时，我最讨厌的就是这个情况，它的8个触角遍布着无数的吸盘，如果被吸到会非常的痛苦。好在我用力揪住了他的头，没一会儿他就败下了阵来。这家伙太能喷墨，太能吸了啊！把我的胳膊都吸红了。本以为今天有了这些收获已经非常不错了，没想到这只是一个开始。在接下来的探索中，我发现了一只非常美味的龙虾。至于我为什么强调美味，一会儿你就知道了。当我收获它以后，才发现它整个身体是非常柔软的，看来刚刚经历了换壳。每次换壳后的龙虾身体会变得非常软，这是它最脆弱的时候，同时也是最美味的时候。后面我又在礁石洞里发现了一只琵琶虾。和一只蓝色的花纹龙虾，还有一个在沙子上躺着的海螺。哎呀，今天真的是冷死了啊！整整在海里泡了几个小时，而且回来的时候啊，还赶上大退潮，我和摄影师爬回来的，鱼叉还丢了。真的是太倒霉了，好在收获还不错，有一个八爪鱼啊，有2只龙虾，还有几个海带子，还有一个螺，还有一个琵琶虾，整体来说啊还是挺丰富的啊，咱先带回去。大头啊，赶紧把这些海鲜处理上啊，现在退潮了，我要去看看大鱼龙。哦，这么多，行嘞行嘞。大头这小子没少倒过东西回来啊，这整个鱼龙啊，全部都露出来了啊，我们看看有没有收获。希望有大鱼啊！
天哪，空空如也，可能是间隔的时间太短了啊！昨天才被大头捞空了。往前面走啊，还有一个鱼笼，这鱼叉丢了挺可惜的啊，因为刚刚在那边的时候，我看到了一条很大的鳗鱼，一下就溜过去了。如果带着鱼叉就好了，但摄影师告诉我啊，他说我如果带了鱼叉呢，就看不到鳗鱼了。你们说奇不奇怪？这个会不会有货啊？好像啥也没有啊，可能是诱饵挥发了啊，后面得多放点进去啊。这玩意儿是真的甜啊，而且没有一点涩味。我们给它切成小块啊，配着海鲜煮汤喝。我们把这个椰子心也倒进去啊，给它搅拌一下啊，再来几个酸枣，增加一下风味。哇塞，这八爪鱼一烤好诱人呐！熟了，我们开吃吧。我感觉这是我们上岛以来啊最舒服的一顿饭了啊！烤海带子、八爪鱼、龙虾，外加椰子心海鲜汤，看着就想喝。来吧，大头，咱们开吃。好嘞，先来块那个椰子心啊，我来个大咬住。好嫩呐，而且很甜。我不知道用什么词来形容，好吃就完事了。4个字形容啊，软糯香甜。我也尝一块。确实软糯香甜啊，但我现在更想吃这个八爪鱼。给我也来一个。好嘞。好。大家可能看着我们现在很舒服啊，但实际上我已经感觉到危机感了。记得刚上岛的时候啊，下去2个小时就收获很多，但今天我和摄影师啊，足足在海里泡了几个小时才搞到这些东西，感觉啊太不容易了。是啊，秦哥，我也有危机感，但天天为淡水而担忧，2个大鱼笼的收获也没想象中那么稳定。我意识到了，资源不好了，实在不行就跨岛呗。早就该跨岛了，换了岛说不定就有淡水了。那这场的任务交给你了。什么啊？我明天有更重要的事儿呢。你找食物又不擅长，万一跨岛失败，咱接下来2天吃啥？那你有啥计划吗？我的计划就是，明天你就知道了。行了，摄影师，快来一起吃吧，这汤千万不要浪费了，闲着呢。来，摄影师，这龙虾咱俩1人1半。